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牙签迷。前几天在网上找到几款特别有趣的这个牙签盒啊，然后全部买回来啊，一共是3款啊。我以前测评过一款这个智能感应的那个牙签盒，在家里啊，那个100多块钱，但是还是挺好的。然后这3款价钱也都不贵啊，都是10几块钱、20几块钱，所以也不会太血亏啊。然后分别是一只鸭子、一个考拉，还有一个兔子。我本人是没有什么用牙签的习惯，或者你们有没有？上面写满了韩语啊，这是韩国进口的吗？这个25.9啊，一个创意兔子的这个牙签盒，他没送牙签吗？贴一堆眼睛上去，没吗？好了，已经贴好了。这个没送牙签啊，这个送的牙签，哇，感觉有点麻烦。这牙签放到这里面去，然后再从这里放进去。怎么说呢？感觉这个兔子在洗澡一样。所以说这个底座不是那么的好看啊。本来这个兔头感觉还是挺可爱的，是吧？然后这个底座有点掉颜值啊。这个意思你要用牙签就是提这个兔耳朵啊，拿一个牙签然后放进去。那说实话，像这个上面大下面小，很容易倒掉，一般般。这个5颗星的话，推荐指数2颗星啊，2颗星还有点多。先看第二个，这是一个考拉，塑料的，看着有点像水磨石的。就这个头可以揪下来，这个里面这个白色的感觉像蛇的舌头一样，意思是你按下去的时候，这根白色的从下往上把这根牙签给递上来，然后你要用牙签直接按一下这里就行。哇，这个真的是挺推荐的，还可以弹出来，挺有趣的，而且最主要是不会那么繁琐，是吧？你只需要按一下这个牙签，它自己会跳出来。总的来说还是挺不错的。这个5颗星的话，推荐指数4.5吧。好了，最后一个，这是一个鸭子，这个价钱是12.5块，这个鸭子感觉更大一些。这个价钱是18.8块，然后这个装牙签的话是这个地方，有点像是装电池的，这牙签直接从这里放进去啊。它这个怎么取牙签？这个也是挺有意思的。这只鸭子。感觉不是鸭子啊，是鸟啊，黄色的小鸟。直接按一下它的头啊，你看它就嘴巴把这个牙签叼起来了，然后你把这个牙签取走，这个也挺有意思的，感觉跟这个差不多，都挺好的。这2个，一个是按它的头，一个是直接按一下它后脑勺。拿的话这个轻松一点，这个的话稍微紧一些。这普通的牙签，你看普通的牙签不行啊，不是不行，它普通的牙签相对于它这个牙签更细一些，嘴巴太大了叼不起来，按到底啊，这种细的都叼不了，像这种稍微粗的这种就能叼，这个管它细的粗的都有用啊。说到这2个还是挺有意思的，这个的话有点水了。这个小鸟牙签盒，这个推荐指数4颗星吧，这个2颗星不到，4颗星4颗5，主要是这款成功率比较高一点，比较轻松一些。这款的话你按的稍微费劲一些，这个的话就比较费力啊。而且它特别容易倒，真搞不懂它为什么上面做的这么完美啊，然后这个外壳又不改进一下，做的这么普通。好了，今天这3款这个创意牙签盒就测评到这样。总的来说，这2款都挺推荐的，这2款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到这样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记得在下面评论点个赞。好了，拜拜。